你一定不知道，在台北有摩洛哥人掌厨的餐厅。塔吉锅摩洛哥餐厅就是喽，我吃了以后真的是懊恼，怎么没有早一点知道这家店啦？先说一下塔吉锅的由来，是北非那边在水资源有限下发展出来的烹调器具，烹调时不再加水是其特色。披萨面包可以搭配炖番茄、鹰嘴豆泥、黑橄榄酱，调味都非常的异国风，而且是好吃的那种味道。我特别喜欢鹰嘴豆泥，搭配主菜可以选番红花饭，也可以选北非小米、香料慢炖牛肋盘，软嫩到其实可以不用刀切，汤匙直接挖就可以了。北非香料带来的酱汁根本是米饭杀手。烤羊膝则是经过无数客人认可的招牌菜色，用香料把羊膝炖煮到吹弹可破，再加点特制辣椒，真的是好吃到让人疯掉。海鲜塔吉锅可以当作是摩洛哥风味的汤锅，大啖肉饼之余，喝一口海鲜汤，再品尝鲜虾与汤头入味的鱼肉，与牛或羊的滋味交错，非常顺口。新鲜现冲的薄荷茶非常的清新，热茶淋在薄荷叶上，更是逼出薄荷的香气，超香。这边的甜点也很厉害哦，米布丁的口感细腻香甜，坚果冰淇淋像是巧克力冰淇淋，而且看英文其实是摩洛哥坚果制作的，椰枣加坚果的组合很有趣，意外的好吃。好奇之下点了热摩洛哥咖啡，原来是咖啡再加入一点点摩洛哥香料，有香料味。风味超级迷人，下次还会想再点一杯。这么好吃有特色的摩洛哥料理，一定要介绍给大家，地址在这里。我是小 V，吃喝玩乐我最爱。